人潮汹涌中孤独呐喊。太平九域志云，朝历970年，天外飞星分裂为三，陨落西南，分落三家。三时妇人神力，然反噬有失。得血魄石之魏家，得急速强力，失时命散。得幻念石之木家，可控人意志，一失心性。得玄阳石之墨家，需淬体磨难，方得至强之力。闻三时合一，可抵消反噬。故千余年来，三家纷争不断。沈家遇难的那一日，我便得了一种怪病，据饮血才能活下去。为了保护我，祖母带我四处迁徙躲藏，偷鸡血让我苟活一时。我走遍大江南北，见惯生离死别，心中想要的东西越来越少，唯一所求便是找到他，那个把我变成这样的人，还有我的弟弟沈之谦。时间长河，故人寥落，而我独行百年，无根无果。铁山先生，礼金500元。吉祥面粉厂董事长季博文先生，玉如意一只。死去不回家，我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。你如今还把那个贱人带到我的主院里来给他儿子办满月酒？哎呀，谁家孩子满月不办个酒呀？老爸这么多年不容易了，忍气吞声的。人家说了，借着办满月酒让孩子认你做娘。你说米兰那是个女孩，本身还是瞎的，难道不得了你吗？就因为米兰是个瞎的，你就处处嫌弃我是吗？跟这没关系，跟米兰有什么关系？你给我回来！你不要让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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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社长，幸会幸会！真的没有想到会在这里见到沈社长您呢。诸位，好久不见。整个海东，我也就佩服沈先生您的为人，也只有您敢在《海东日报》上大肆抨击赤山鹰欺压百姓的暴行。他就是沈志豪。沈志豪啊，就是《海东日报》社社长。听说他有个辟谣，用邪教活。真的吗？啊！我们慈善总会这边也十分感谢沈先生的《海东日报》捐款出力啊。应该的。海东日报社长沈之恒先生礼金1000元。沈先生大气啊。大戏已开始，各位贵宾请入席。沈先生是吧？啊，你好沈先生。我是经济建设委员会会长厉英良，今天来主要想和您交个朋友。只要您的报纸不和我们委员会作对，您随便开一家。我是部长，沈尚文到干。都里要他的命，可又不能闹太大动静。当然，如果他识相肯好好合作，那自然是皆大欢喜。走吧。厉会长，您的位置在那边，我带您过去。沈先生，我敬您一杯，感谢您多次的帮助啊！来，这就是赤山鹰扶持上位的那个。哎，人家还没承认呢，直接登报挺进关系了。这些年他在海东无恶不作，鱼肉百姓，杀了多少人？不到三年。从一个小卒做到委员会会长，都是踩着人的尸体爬上去。他可是个狠角色，你们说这种混蛋怎么不早死？悲天悯人。来来来，喝酒喝酒喝酒，来干啊啊！你倒是也这样啊！哎呦，都是家常便饭。不说不说。诸位光临寒舍，米某蓬荜生辉。米某纵横商场几十载，膝下只有一女，还略有残疾，这偌大家业没有人继承啊。现在好了，我这老爸肚子生气啊，生个小子给大伙看看。好，恭喜恭喜啊！老板，谢谢啊！谢谢谢谢谢谢！哎，米老板，那脸是怎么回事呀？哎，哎呀，刚才二楼进个野猫，我就给他赶走了，抓了一下。那可不是野猫挠的，我看那是母老虎挠的吧？是呀，是呀。带孩子下去了啊！来来来来，米老敬大伙一杯啊！感谢光临啊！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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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。哎，慢用慢用，干一杯！来来来，来干一个！坐坐坐，来来来来来，坐坐坐，来，这先慢用慢用啊！来来来来来，啊，好。
来来来。就生了你这么个扫把星，对不起了，就不该把你生出来。你个累赘，你活着就是个累赘，我打死你，都是因为你把我害得这么惨。老爷。沈先生，我是经济建设委员会会长厉英亮。那沈志恒答应合作了吗？池督理，他不给属下这个机会，所以一切按计划进行。好。
去看看去。队长，队长，站住！怎么才回来？车灯碎了，车头前面糊了都是血，我收拾干净才停回车场。哎，会长，就我一个人回来。那俩人呢？死了。死了？沈志恒带人了？一切都是按照计划进行。沈志恒确实是一个人回家，车也坏路上了。等我们追到的时候，他正一个人在路上走。那怎么搭上两条人命呢？会长，你说，我就觉得这事儿他有点邪性。我给他撞飞了，又从他身上压过去，最后他眉心都中弹了，愣是起来给咱那俩人弄死。你是不是看错了？受了这么重的伤，怎么可能爬起来杀人啊？我没看错。别的我先不管，我就要知道沈之恒最后到底死没死。肯定是死了，就他那死法收尸都难。死了就行，死了惨点更好，正好让别人知道和咱们作对的下场。歇着吧。那你也早休息去吧。沈爷，按理来说，我是该给你收尸的。
李队长，霍展叫你赶快过去。你找我？你跟我撒谎啊？没有，霍展，我怎么可能跟你撒谎？死不见尸啊！谁啊？还能有谁？沈志恒啊！不可能！你走的时候不是惊动警察吗？是啊，那警察那警笛就像在我耳朵边一样。我们动手那地方，别说人了，连野猫野狗都没有。沈志恒绝对死了，我亲眼看着，我前后开车压了他三遍，我肯定不能骗你。沈志恒死的真真的。我知道你不会骗我，可现在死不见尸，你让我拿什么和池渡里交代呀？我现在就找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明白。这一切就都结束。
悄悄的味道，死在这里应该没有人知道吧。谁？是谁？别过来！老农的血腥味。受伤了，对，我受伤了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有人在追杀我，我现在哪儿也去不了，你能帮我个忙吗？给我的朋友打个电话，他有办法救我。你是在跟我求助吗？这里除了你好像也没有别人了。可我是个瞎子，我帮不了你什么。可你至少比我强啊，我现在动也动不了，你活蹦乱跳的，可我快死了。我是来寻死的。先憋死。什么？我是说，你能不能先救我，把死的事情先放一放？你需要我救？是，我需要你，这位小姐。济慈医院你知道在哪儿吗？不知道。一般的电话簿上都有济慈医院的号码，你打过去找一位叫司徒威廉的医生，告诉他我在这里，海东的破庙不多，他一定找得到我，记住不要告诉别人。威廉之前找到我，我就没命了。嗯。除了威廉，你不能告诉任何人我的信息，否则我也会没命。不、嗯。那你就一直躺在这里吗？我的腿断了，走不了路。叫什么？我叫米兰。谢谢你，米兰小姐。你别担心，我一定会给你朋友打电话的，你千万不要冻死，沈先生。
小姑娘，怎么一个人在街上走啊？迷路了？我正准备回家。你家在哪儿？我送你一程。小姑娘眼睛不大方便。嗯。哦，你别担心，我不是坏人。你家在哪儿？哥哥送你回家。我家在米公馆。哦，你是米老板家的人啊？他是我爸爸。你是米大小姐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只是太惊讶了，没想到在这儿能遇到米大小姐。鄙人姓厉，厉英良，和令尊也算是朋友。我刚从你们家宴会过来。厉叔叔好。啊，大小姐，你怎么半夜一个人在街上走啊？还有你脸上那伤是？我妈妈打我，我一着急就跑出来了。那她为什么打你？做错事情了？我没犯错，是她自己不开心，爸爸给小弟弟办满月宴。以后半夜别跑出来了，外面危险，遇到坏人把你拐卖了怎么办呢？就算没遇上坏人，天气这么冷，再把你冻坏了。我知道了，谢谢叔叔。上车吧，我送你回家。到了，大小姐。谢谢厉叔叔。米大小姐，其实不用叫我叔叔，我比你大不了多少。好的，厉叔叔再见。啊！大小姐，哎，谢谢啊，大小姐，你可真是吓死人了。大雪天哪，你怎么敢一个人往外跑呢？张妈，医院晚上有医生吗？大小姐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上哪儿找医生去啊？太太要是知道了，那又要骂他。待会儿啊，我去给你拿点药水来擦擦。来，咱洗洗。你试试这水温。嗯，可以。好，你慢慢洗，我来把床给铺了啊。在心里，许多痕迹，是人来人往，雨落风起，不停语气，不停回忆。
在这条路，不同的背负，不同的去处，不同的脚步，同样在追逐，不同的归属。逃不出荒谬。